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奇啊。今天这个守望商城啊，更新了莱因哈特这个纸盒子这个皮肤。先感谢一下豆本豆腐的远征啊提供的这个账号。然后呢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锤的外观，看一下它的这个名牌啊，比较卡通，还有一个语音。1000艘战舰，嗨，区区1支舰队罢了。啊，选择这个皮肤 ，OK。兄弟们，仔细听啊，能听到脚步的声音变了吗？兄弟们，能听到吗？抡一下，来举盾啊，挂 E， 来冲锋。改了，听一下有没有特殊音效。好啊，没有特殊音效。皮肤演示啊，到此结束了啊，大家可以给这个皮肤打个分啊，下期视频再见，兄弟们，拜拜。